迎您收看《突发奇想》，我是安又琪。国民党为了朱立伦2022提名制度的争议，原本要办四场的共识营，希望能够凝聚党内共识的。可是没有想到呢，党主席朱立伦居然一上台骂人了。朱立伦说呢，国民党呢应该改名叫内斗党才对，而且还说现在党内那些在想2024的、都是败类。哇哦，朱主席指的这个败类到底是在说谁呀？这个张亚中呢就反酸这个朱立伦哦，说这个朱主席，难道你的意思是要选2024的赵少康他是败类吗？而且张亚中还说，我没有人要斗你啊，有谁现在要发动罢免啦，还是要推翻你吗？但是呢，这个朱立伦还暗示哦，说连韩国瑜都挺我哦。他说韩国瑜呢还曾经跟他讲啊，说朱立伦呢就像笼子里的螃蟹一样，想要往上爬，结果底下的螃蟹呢都想把他拉下来。但是都已经是党主席了，还能爬到哪去呢？所以是不是连韩国瑜都知道朱立伦你也想选2024的这个总统呢？更何况啊，这个朱立伦的这个说法呢，这个败类说哈，现在党内有另外一个呼声出来了，所以朱立伦这个败类说会不会意外的帮自己挖了一个坑跳进去呢？那这个说法到底是什么呢？好，另外呢，这个朱立伦也讲嘛，说国民党怎么会沉沦至此呢？会不会他的支持者也想问啊？因为根据最新的民调哈，国民党连在双北市的这个反感度啊，这个竟然呢都高达了超过65%以上，非常的高哎。那这样子的话呢，未来会不会拖垮蒋万安的选情呢？好，另外呢，哇，这几天大家都觉得好冷哦，哎，这一波这个冷呢，可能哦还要冷到周末哦。但是我们来看哦，这个天世界的这个气候巨变哦，现在呢包括了这个欧洲呢，都出现了30年来最强的狂风，据说呢连滨海城镇呢都因此掀起了滔天巨浪，而且不只是欧洲哦，这个世界各地呢现在居然也陆陆续续的出现了一些末日景象吗？到底有多恐怖呢？好，先为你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欢迎资深媒体人丁学伟。各位大家好。民进党立委林俊宪。各位观众好。资深政治记者钟年晃。又齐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陈东豪。大家好。财经专家邱敏宽。又齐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康仁俊。又齐好，大家好。好，我们就先来看哦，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终于醒了吗？他突然硬起来了，不过呢，反而党内炸锅了，是怎么回事哦？好，我们来看一下哦，这个蓝营呢，因为这个朱立伦呢，现在2022的这个提名办法，因为争议太多了，所以本来呢，这个从昨天开始要连办四场的共识营哦，来让朱立伦为这个提名制度的争议呢，亲上火线。可是没有想到呢，朱立伦一站在台上，哇，就开始开骂了、哦。他说呢，全世界最有名的内斗党就叫中国国民党。国民党应该改名叫内斗党才对，很多人就喜欢把炮口对内，这是事实啊。现在哦，党内那些想2024的都是败类啊，还说呢，你看看民进党，看到猎物呢是一起打下来抢，国民党呢是先互砍再来抢。他说啊，你看连韩国瑜都替我抱屈嘛，说韩国瑜还曾经对我说啊，恭喜啊，你就是那一只往上爬的螃蟹啊，然后底下的螃蟹大家都要把你拉下去。所以呢，韩国瑜真的在帮朱立伦叫屈吗？而且呢，这个朱立伦说中常会里头居然有人提议50岁60岁都算年轻人，他感慨党怎么会沦落至此啊，而且还讲你们对年轻的这个什么民调加权有争议，来当我的面讲啊。好了，结果国民党的这个新北市议员这个拟参选人哦，就很生气的说，反正现在都你主席一个人在讲啊，大家为什么不买？因为你的共识营不过都在找一群自己人而已啊。好，那对于这个败类说，哦，这话讲得非常重哎。那朱立伦到底在暗指谁呢？好，就在这个朱立伦这个大骂这个败类的同时哦，其实呢，蓝营的中央委员会呢，当天也邀请了赵少康、张亚中呢，原本要开一个记者会，就他们听到这个说法之后呢，看起来大家心里都很气。张亚中就说，那这个请问主席哦，赵少康要选2024，他是败类吗？还说权力在你朱立伦手上，没有人要斗你啊，我们谁在发动推翻或者是罢免朱立伦吗？赵少康则说，哎呀，我讲什么都被说逼宫啦，搞得我都不敢讲了，那我就说支持党主席巩固党中央好了，可以吗？好，但是呢，朱立伦呢现在才知道国民党真的是名副其实的内斗党吗？但是到底是谁在带头斗呢？好，这个事情主要的这个争议为什么要办这一场共识？我们刚刚讲到了嘛，就是提名的争议嘛，尤其是一开始传出来说呢，这个傅昆萁呢是选策会的这个执行长，结果秘书长黄建庭就出来说根本没有执行长这个职务啊。后来呢，这个傅昆萁的幕僚不满吗，就出来对媒体放话说，明明朱立伦2个月前就告诉傅昆萁要傅昆萁担任执行长，
党的，而且呢，另外一个人他也不满哦，那就是呢被列入提名委员会的这个卢秀燕。卢秀燕说，这个是王显修说他去问卢秀燕，卢秀燕跟他证实的。他说卢秀燕讲，我跟朱立伦呢原本只是在一场活动上碰面，后来朱立伦有问我要不要加入提名委员会，我明明就是告诉朱立伦说我考虑一下再回复你，没有想到就被直接公布名单了。其实卢秀燕这番话他可以不要讲出来，那为什么要讲出来？卢秀燕同样也是心里不满啊。好，不过呢，今天呢，这个朱立伦呢，哦，突然炮轰党内那些要想2024的人都是败类。朱立伦到底指的是谁呢？来，我们来听听朱立伦的最新说法。很多人开的玩笑哈，说我们要到叫内斗党。国民党长期以来对于所有支持者最失望的一件事情，就是长期以来不能够团结，尤其很多人都喜欢把炮口对内搞内斗。那我想这已经不是个笑话，而是一个事实啊。哎呦，问一下东豪啦，朱立伦好气哦！国民党应该改名叫内斗党才对，那些现在才在想2024，通通都是败类。哎呦，朱立伦到底是在骂谁？到底谁把朱主席气成这个样子啊？谁把朱主席气成这样子？你就从看跳出来自我澄清的，或者是要喊着要巩固党中央的，哦，你就知道说是谁了。哦，张亚中是一个嘛？哦。中共董事长赵少康是一个嘛？欸，赵少康那句话讲的最有趣嘛，我讲什么都被说是逼宫。好吧，其实我们在看着，就是说，因为其实朱立伦当了党主席后，他把他的专职党工找来办这个共识营是对的。嗯哼，因为专职党工一定 是一个政党的一个 最重要的中间干部嘛。呵呵，你如果你的专职党工都没有共识的话，那你这个政党如何对外推销自己？嗯，啊，可是作为一个党主席啊，你在专制党工面前讲出这个国民党应该改名叫内斗党，全世界最有名的内斗党就叫中国国民党。用膝盖想就知道，你这个话讲出去之后就变标题了。对啊，一变标题之后呢，各方一定连锁反应就开始了。还党主席口中讲出来的嘞，就说朱立伦去点了这把火，而且这把火不小。那这也就涉及到我们讲说领导统一的问题了。因为党主席是一个政党的代表人。也是拥有最大权力的人，所以当一个党主席，你在这个共识里面对你的专职党工讲出这句话的时候啊，你知道这个一定会引起外面的轩然大波。而且这个轩然大波是怎么样？大家开始说，哎，那谁在内斗？好的，第一个，第二个呢，就反映出这个党主席的心理压力。也就是当一个党主席会在党工面前讲出这句话的时候呢，也表示说他内心的负荷。他的抗压性已经到了一个临界点，对，所以他才会讲出来，因为他已经受不了，嗯哼，也就沉不住气。好，问题来了哈，就是说，你在领导同意，你把这个问他是个问题哈，就是国民党确实有内斗的问题。说实在的，每一个政党都有斗争，为什么？因为有时候斗争跟竞争你是分不清楚的。对，只要有人的地有你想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有江湖的地方就有恩怨。嗯哼。他的抗压性已经到了一个临界点，对，所以他才会讲出来，因为他已经受不 了、嗯哼，也就沉不住气。好，问题来了哈，就是说，你在领导同意，你把这个问他是个问题哈，就是国民党确实有内斗的问题。说实在的，每一个政党都有斗争，为什么？因为有时候斗争跟竞争你是分不清楚的。对，只要有人的地有你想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有江湖的地方就有恩怨。嗯哼。其实这些讲都是常识。好，那关键呢？朱立伦错在哪里？明明知道你也不能讲出来。当你讲出来的时候啊，所有的压力又会回馈到这个政党身上，就回到国民党身上，大家开始问国民党谁在斗你。所以你才会有赵少康、张亚中这些人的连锁反应。那你这样子只是把问题怎么样？这个台面化，而且呢会越闹越不可开交。我们来讲哈，我后来遇到一些年轻的朋友，他要去应征的时候啊，或者他在一个公司工作一段时间之后啊，他们常问我一件事情，就是说，我都会看到的问题，为什么我的老板看不到？他这个老板不是指公司老板，有时候指他的上层主管。那我就问他们说，那你会做什么事情呢？我就跟他讲啊，那么讲完呢，讲完又什么都没改变，我就跟他讲一句话：出社会刚出进社会的人哈，就二十几岁的人，你看到问题你会反映问题，这是对的。因为你不相怨，我看可是一个成熟的人怎么样？
我看到问题的时候，我要去跟我的主管、跟我的老板讲的时候啊，我会想，我不是把我的问题丢给我的老板，那是制造他的麻烦。我的想法一定是，我要跟他讲这个问题的时候，我还要想几个方式，怎么解决？对，也就是说，我要去跟他讲说有问题的时候啊，我是带着解决方案去的，对，更有办法的人，那个解决方案是 A、B、C， 上中下策，对。这是一个在职场上成熟的人。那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就叫办公室政治。所以你回来看朱立伦，我为什么一直讲第一件事情就讲他的领导统御？你把问题点出来的结果是大家把所有的压力再回到国民党身上。然后在国民党的代表人是谁？又叫朱立伦。他会变成了一个循环。而且他是开骂“败类”两个字，这个话多重？你骂自己同党同志败类。更糟的是。你去讲说现在在想2024的都是败类。第一件事情，我如果现在还是线上记者，我一定问他说：“主席，那你有没有想过2024？”是啊，谁不会问他这个问题？因为这是个很基本的东西。你没想吗？所以你知道，这就是留下很多语病。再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蔡英文。你想2008年的时候败得够惨了吧？版图缩小到那么小。对。蔡英文没有政治资历耶。他那个行政院副院长都是人家给的、啊，他并不是靠选举出身的，那他怎么去统合这些人？不要讲说民进党都是谁谋代搞，对，可是至少在那2008年能够活下来的人，这些不管是立委或县市长这些人，他至少都有一定的实力，他为什么要听你一个弱女子？对，而且你跟民进党还没有太深的渊源，凭什么？那蔡英文处理的方式是把民进党的内部矛盾摊在阳光下给大家看吗？当然不是啊。当然不是，因为你摊在阳光下的时候，只是让矛盾扩大。对。我在讲的就是说，这就涉及到你怎么你的领导力是怎么表现的。你就要注意一件事，不管谁执政不管是哪个政党。当你看到有些有一个政党在喊巩固领导中心的时候，就表示什么？表示他的中心没有领导了。或者他的领导中心无法领导了。对。所以。做一个领导人，一定要沉得住气。你一定会面临到很多问题。不管是在政治上还是在职场上都一样，千万不能把这些情绪就直接表达出来。因为这样子你是很低 level 的人。不过就问一下这个俊宪了哈，这个朱立伦说，你看。连韩国瑜都帮我叫屈啊，韩国瑜都形容我是笼子里的螃蟹，想往上爬，结果底下的螃蟹都想把我拉下来啊！韩国瑜真的是在帮朱立伦叫屈吗？而且呢，朱立伦说国民党为什么会沦落至此，他的支持者是不是也想问？因为我们来看哈，最新美丽岛电子报好感度的这个民调，在朱立伦领导下的国民党现在支持度再创新低，只有28.2%，还输给民众党的39.8%，输了10%以上哎！而且最妙的是哦，蓝营的反感度60%是各政党之冠，但是呢，他的好感度已经差到连30%都不到，还赢过朱主席，党的好感度还比朱立伦还要高，所以这个你怎么看这个朱立伦今天讲的话，他反而去骂说。都是党内那些现在在想2024的人，那些败类，你怎么看？第一个，国民党的萎缩啊，其实很明显的，在民调上看到，都是跑到民众党去了。所以看到这个民调，柯文哲应该高兴得翻跟斗了。所以也由此可以证明啊，这个党哈、啊，一个方向路线啊。确实是很重要，就是你领导者，你这个党要往哪里去、啊、民众党被称为柯P党，其实也就是了。但是民众党的方向很清楚嘛，就柯P要选2024的总统、哦、所以他营造自己啊，就成为反绿第一品牌。这是民众党的路线很清楚，不管你喜不喜欢柯P啊。那国民党现在啊，最大问题啊，真的就出在领导。所以呢，朱立伦赶快去办一个共识营。那共识营要干什么？就谋求共识、那你党主席在共识营致辞就破口大骂，骂自己人，对，朱立伦骂自己人说，就说啊，国民党啊、老是互相骂了、骂自己人哦，国民党不会变强，那你要骂同志败类，啊、你跟每个敌人败类，话好重，刚东豪也讲得很对啊，朱立伦说心里想2024的都是败类，朱立伦你为什么回过来当党主席？照理讲，朱立伦应该要交棒，
你当过党主席了嘛？对，你也选过总统了嘛？这个时候，其实如果以政党的前进力量，一定要换人了嘛？嗯哼，那你为什么回过来选党主席？想选总统嘛？嗯哼，那么朱立伦，你为什么不敢表明你对2024的态度是什么？然后这共识也好像办了四场，就是没有共识才要办那么多场。我看再办个一两百场，看看会不会有效果了。但是朱立伦把韩国瑜给扛出来了。其实他的意思是韩国瑜在帮我朱立伦叫屈。对。但我听起来哈，韩国瑜是在骂你朱立伦笨蛋啊。真假？但是你要想哦，韩国瑜为什么可以批评国民党是螃蟹党？他理论就是螃蟹会互相拉嘛。所以笼子里面有螃蟹，你不必用盖子啦。那没有一只爬得出来啦。你快爬出来啊，其他的螃蟹会把它拉下来。但不要忘记哦，所谓的螃蟹党啊，韩国瑜本身是最大受益者啦。在上次总统选举啊，那什么吴敦义嘛、朱立伦、郭台铭，后来呢，是韩国瑜踩在他们上面跑出来嘛。朱立伦会不会傻傻的搞不清楚？韩国瑜说你们都是在笼子里的螃蟹，我就是那个把盖子盖上去的人。对，所以韩国瑜本身呢才是真正的螃蟹王啊，一雄多佳呀。张亚中讲的很对啊，党主席位置是朱立伦的，对，那你现在哇哇叫，那党内同志要跟谁走啊？要走去哪里啊？而且他说，谁在动你啊？我有谁要推翻你吗？没有人想拉你下来啊。其实朱立伦有很好的机会就是说国民党的方向，例如。共产党骂国民党有两位立委是什么暗毒？那国民党的立场是什么？你主席有没有出来替你的立委讲话？对。那你对共产党，那中共对台湾啊，这样欺侮我们啊，霸凌台湾，武力威胁台湾，那国民党立场搞不清楚。这个我觉得这是一个最大问题。所谓的那种政党好感度，这个非常重要。其实我常讲过，有时候在选举的时候啊，个人条件很重要，但政党的形象啊，有时候会大于一个个人条件。就是像民进党在上次县长选举，你说魏明谷跟王美惠比，魏明谷条件会输他吗？对不对？林佳龙条件会输给卢秀燕吗？或者是李进勇的条件会输给那个张立善吗？可是选下去，民进党大败，全败。因为那个时候2018年是大家最讨厌民进党的时候，政党的给民众的印象，这个其实非常重要。所以每一个政党啊，像民进党都有滚动式民调，每个月都要了解你现在在民众心目中的一个印象。如果按照国民党目前这样子状态，你都输给民众党，那凭什么喊蓝白合？你要喊蓝白合，你可以求民众党手下留情。对，所以。朱立伦应该要对于国民党目前最大的乱象，你应该要承担的。但你所谓的承担，就出来破口大骂，这个等于是为自己党内制造敌人嘛。那国民党现在在选党职，党内改选。那国民党又有人出来骂，对，我们会选啊。我又听到一个名词，说这一次的国民党现在内部党职选举啊，是史上选风最差。对，我记得上次选举国民党也这么喊。也是史上选风最差，所以可见没有最差，只有更差，每一次都破纪录啊。朱立伦应该要对于国民党目前最大的乱象，你应该要承担的。但你所谓的承担，就出来破口大骂，这个等于是为自己党内制造敌人嘛。那国民党现在在选党职，党内改选。那国民党又有人出来骂。对，我们会选啊，我又听到一个名词，说这一次的国民党现在内部党职选举啊，是史上选风最差。对，我记得上一次选举国民党也这么喊，也是史上选风最差。所以可见没有最差，只有更差，每一次都破纪录啊。不过话说回来啊，如果以朱立伦现在在共识营讲这样的话，是共识营啊，不是在对啊。而且讲得真情流露，不小心把真心话都讲出来了。那国民党的内斗，朱立伦自己讲的内斗，才刚要开始。
现在朱立伦讲了这个败类说之后呢，这个内斗才真的要开始嘛。但是哦，我们来看朱立伦说呢，现在在党内想的2024的人呢才是败类哈、哦。那我们就来看哦，今天糗大的是哦，中国时报的这一篇社论好像讲的是朱立伦才想选2024哦，那你选2024你就不是败类，别人想要选就是败类。我们来看哦，中时的社论呢就喊话啦，朱立伦你要做出选择。他怎么说呢？他说哦，一个心有大志的党主席不可能做好国民党主席现在原本应该要做好的主要任务。如果朱立伦硬是要竞逐大位，就必然会影响到这个判各种的这个判断和用心哦，导致呢党内以及支持者对他的这个各种质疑，恶性循环下去。他说最后哦，只会害了他自己，也会这个拖垮了整个党。所以他说朱立伦必须彻底觉悟，做出明智的抉择。要不然你就宣誓不要再参选2024，或辞去党主席，专心攻大位。他说这才有可能给国民党一个重新感动人民、赢得胜利的机会。好，朱立伦说呢，现在党内在那些想2024的人呢，都是败类。那现在呢，这个中时的这个社论呢，就说好，那你证明你不是败类，所以你要不要宣布你不参选2024？所以就请教他这个学委了啊。哎，这个朱立伦的这个败类说哈，会不会反而是挖了个坑给自己跳啊？他不是挖坑给自己跳了，他现在心里面是急的，哦、你知道吗？哦、急啦！那个朱立伦，他自我那个什么本位主义太重嘛，对不对？哦、他好不容易花了那么多的心思选上党主席，大家都知道他就是选2024啊。嗯，哪知道干了这个党主席之后，竟然离2024的大位越来越远。对，那你说他急不急？当然急嘛，对不对？嗯、可是我常常讲说哦。朱立伦看不清楚时事，而且做事的那个手法也不对，他常常本末倒置。为什么？现在蔡英文总统跟民进党的好感度跟支持度为什么会节节上升？嗯，你说民进党到底做了什么惊天动地的事吗？对，什么福国利民的大局吗？没有啊，对不对？对，我们之前一直讲说要加入 CPTPP 啊嘛，到目前也没有一个影啊。对，那到底为什么民进党会这么高？嗯哼，我就跟你讲一种信任。嗯，除了那个信任之外，就是用此消彼长。嗯哼，你知道为什么？因为今天你国民党太烂了嘛，对不对？对。那我这个动我袂硬的，我当然嘛是看另外一个，我会使气得过哈，我信得过哈。嗯，卖功不一定很优秀，可是至少比起来之后，有对比就有伤害啊。嗯哼，那国民党就是这样一直下去啊，对不对？嗯哼。那我讲说哈，你看我们现在看得很清楚，下一任最适合当总统的是谁？赖清德呢？民众是觉得给他35%的支持度呢。对，侯友宜才多少？21.9%呢？哎，输十几趴了。对哦，在好感度上面，在其他地方的方面，在信任度上面，哎，没有差距这么大过啊。可是为什么一旦问到说最适合担任下一任总统的，为什么那个差距马上就拉开来？我就跟你讲，侯友宜加衰了，一叫郭炳栋带赛嘛，对不对？这个想也知道嘛。所以就跟你讲说，朱立伦，你今天做的东西，你是在一直造成什么叫做此消彼长，对不对？你国民党一直在消磨消耗，那民进党当然就一直长成长起来啊，这是毋庸置疑的。我的叫老百姓被担在抖，对不对？他总要有一个选择嘛，哈。那这一次朱立伦在党务干部共事营里面的北区的那个里面啊，炮火全开，对不对？我敢跟你保证，在下一场公示营里面，朱立伦绝对改口，对不对？他这一次炮火全开，哎，这是他的习惯哈。你大概刚才俊宪讲说，他可能搞不好是真情流露，对不对？把他心里面想的话全部讲出来啊。哎，那问题是，他突然间发现说，哎，唔对呢，我话你讲是扫到足侪人诶，而且最后你说挖坑给自己跳啊，对不对？所以他下一场一定改口，你看着好了。为什么？因为他今天哦，他说国民党是内斗党，最喜欢内斗啊，这五条来打五波，已经国民党足搞的啦，这么打几年啊，对不 对？那问题是你今天叫说大家不能斗，那难道只有你能斗吗？对不对？那这个就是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啊。我举一个例子嘛，吼，你说现在想着2024的都是党内败类，那问题是现在很多人都已经摆明了，我就是想着2024啊，不然要干什么？为什么想着2024就是败类？对啊，朱立伦没想吗？啊，我今嘛打刚赢赢没代志，我想2024有错吗？反正我2022我也不跟你玩了，啊，对不对？而且你问题是你骂人家这个，啊，像韩国瑜就跟你讲说，卖螃蟹的篓子不能盖盖子啊，因为螃蟹要往上爬，其他就会把它拉下来，对不对？那我就很想问朱立伦，为什么只有你能当往上爬的螃蟹？其他人不能往上爬吗？对不对？所以你在爬的过程之中，你觉得我越爬越受到很多阻碍，那我现在开始，所有的人只要挡在我前面的或阻碍我的，全部都是败类。那你觉得这个逻辑通吗？
对不对？嗯，那你今天朱立伦好，我讲实在话，你从选党主席的那一刻开始哈，大家就知道你是想着2024嘛。啊，是啊。对对，那你今天党内有多少人已经出来告诉你说，那你包括刚才我们看到那个中时社论有没有？那你要不要讲一下，你今天要不要选2024？嗯，还是说你今天要做一个造王者？你要一个宣示清楚嘛，对不对？那否则为什么谢龙介会出来选台南市长？对不对？他明明知道高斯伯很有希望啊，哎，黑林的亲戚呢，姻亲呢，哎，高斯伯被出来算，为什么谢龙介跟你硬算那对？而且他唯一附带条件就是说，朱立伦下来选，他就退选，对对不对？那这个很明显嘛，你这不是在卡猪吗？就连党内同志都是这样认为的时候。那你现在要不要去改变这个状况？你要不要做一个坚定的宣誓嘛？对不对？那你看，你开了一个共识营之后，你说有反弹，包括青年加权这件事情哦，你说有反弹对着我没关系，那每次对着你之后，你不是丢起来吗？啊，不过中二补选躲那么久，啊，人家骂你什么？那个赵少康说你这样做的不对，他马上就改口，他说头摸摸，哎，做的还不错，啊，你就点点头。我就觉得说你现在是一个很没有自信的党主席，你知道吗？你今天爱人家摸头，爱人家给你肯定，爱人家给你支持，那今天讲话讲好听话的人，你就觉得对；讲不好听的话就错。嗯哼。那你觉得你今天你说刚才我们一直在讲内斗，对，包括说你找一个那个提名委员会，你找侯友宜、卢秀燕跟黄敏惠，那为什么这三个人马上就跟你不要？对，那你觉得这不是伤了自己吗？这算不算是内斗？你今天没台没机，把家里人提名出来，其实你有没有经过人家同意？你看卢秀燕现在出来讲了，和住在活动上碰面呐、啊，问他要不要加入啊？他跟他回答说：“我考虑一下再回复。”对，名单马上就给你丢出来。对啊，对对，那你现在这算不算内斗嘛？你今天把这几个人逼到这个墙角的时候，我硬是把你提名出来，那提名出来，你说会不会伤到这些人？所以我刚才讲说侯友宜这种带赛的嫌呢，我今天干的很多手法都是怎样？我霸王硬上弓，我硬干蛮干，我把你们这些人公布啊，不要的话，那责难又是落在这些人身上啊。像之前四大公投也是，是你自己挑起这场战争的、欸，那搞到最后谁是罪犯？那时候战犯就被追的时候是谁？是侯友宜啊，是其他人啊。所以我就跟你讲说，这个主席哈，猪最大的问题就是我不敢真正一个面对问题跟现实哈。你应该把这些质疑哈说清楚讲明白，人家对你有什么质疑，你要讲清楚嘛，对不对？而且你要放开胸襟。刚才那个社论讲说他心有大志，对不对？对，心有大志也要心胸开阔啊，这才是重点啊，对不对？你别再跟他有大志你啊，你对不对？啊，你不能开阔的话，那你每天那个大志有什么用？对，我之前有一直在跟韩国瑜之前在选总统的时候，我就讲说韩国瑜最大的问题就是要招降纳叛，海纳百川，对不对？对，你应该把不同意见或者其他人要纳进来，可是那时候他不听嘛，所以那时候深蓝韩粉有没有就拼命排挤其他人呢、啊？所以就跟你讲说，你好，现在已经问题被实质摊开来了，那你朱立伦要不要去面对？要不要去改变这个？否则你选出来的中常委哈，即使你这只有一年的任期哈，可是这一年来你国民党做的任何决策、做的任何决定的话，老百姓是不会相信你，也不会买账的啦。不过也问一下这个年晃了哈，朱立伦说现在党内想选2024都是败类了哈。那你朱立伦没有想吗？你当时来选党主席的时候，就像学伟讲的、啊，你是真心要改革国民党，你真的没有要选这个2024吗？那要改革国民党，现在改革出一个什么？又来这个换票联盟是怎么回事了哈？然后另外呢，他有特别提到说那。党怎么会沦落至此？这个其实他今天很多疑问呢、欸，支持者也想问啊，不只是这个现在国民党的反感度在你这个任内创新高，而且呢好感度还赢过你朱立伦，连深蓝按照台湾民意基金会的民调，深蓝都只剩下几趴，6%、7%了，还在掉一半，一个月掉一半哦，那孰令自知啦、啊、哈？所以你怎么看哦？朱立伦现在在讲说，好，这些想2024的人，这些人这个都是败类哈、哦。那他到底在讲哪些人是败类？那朱立伦在整个提名的过程里面，你真的没有内斗吗？你说国民党要改成内斗党，就你没内斗吗？朱立伦是在参加一个共识营嘛、哦？我们去参加过营队都知道，一开始要先自我介绍嘛，所以他就自我介绍说我是败类，因为我想选总统。就国民党今天朱立伦的谈话，让我们知道国民党有哪些人是败类。就赵少康在今年2月的时候有讲过，他要选总统，他说他跟习近平站在一起毫不逊色，所以他也是败类。
那韩国瑜会不会想选总统呢？我想也会，只是他自己没讲哦，所以他是潜在的败类、哦。就国民党很多败类，就我第一次听到有一个政党哦，把党内同志有心想选2024总统的人都把他形容为败类，真的哎，我觉得这真的是绝了哈、哦，这很厉害、哦，真的一绝啊，对，真的是一绝，这很厉害。就政治人物更上一层楼，这很正常啊，要不然他干嘛从政？对，不会有人从政说哇，这细狼跟他做乙烷的后啊吧、嗯？不会嘛？对，有机会当然就往上爬嘛。这都很正常啊。你怎么会把一个想要往上爬的人，把他讲成一个败类？嗯，哦，这我不晓得是哪个幕僚帮他写的稿子哦。再来呢，他今天有很多的疑问，那内斗啦，怎么样怎么样？所以朱立伦证明你知道国民党现在在内斗嘛、嗯？对不对？那好，你既然知道内斗，请问你是党主席，你要如何解决？你不是路人甲、嗯、你不是党员甲、欸嗯、你是党主席、欸、国民党最有权力的一个人，手握党机器，手握提名生杀大权，尤其国民党今年县市长不办初选、嗯、他手上是有提名权的、欸、对，那为什么有内斗你没办法解决、嗯、请你告诉我，党没有不内斗的啦，是啊、哦、人在一起一定会斗嘛、嗯、可是内斗有良性的跟恶性的、嗯，恶性的呢，就是我上不去，我把你扯下来。嗯，良性的是大家竞争，我要比你好，所以我往上爬嘛。嗯哼，那你今天党主席，第一个，你有没有能力阻止那种恶性的内斗？第二个，你有没有办法把这个内斗变成竞争，把斗争变成竞争？嗯哼，国民党支持者想看的是这些东西。对，他不是想看党主席像一个这个。这个为赋新诗强说愁的少年一样说啊，我好忧虑，问题好多。这些问题我跟你讲，所有国民党员都知道。对。可是他们知道，他们急，他们没有办法，因为他没有党机器，他没有权力。你朱立伦不一样，你叫党主席哎。对。今天党员或是你的支持者，不是听你在描述问题，描述问题我们来就好了。对。你要解决问题啊。可是朱立伦，我们听了半天，你有听到他提到解决方案吗？没有。没有啊。都在抱怨嘛，都是败类的问题啊。对啊，都在抱怨嘛，对不对？那请问你这样子，国民党支持度怎么会上来？你觉得你们的支持者听到党主席一天到晚在抱怨，那一天到晚在吐苦水，你觉得这个党会有前途吗？而且以后要出来选2024的那个人是败类哦。是啊，对啊，那怎么会有这种党主席呢？太好笑了。我觉得如果下个月再做民调，国民党可能还会再掉。因为你拿不出解决方案。政党之所以成立一个政党的目的，除了要取得执政之外，一个最重要的是他对于这个社会跟国家人民关切的议题，他要提出可能的解决方案，不一定是最好的方案，但至少你要提出一个方案。同样对党内是一样的道理嘛，你面对党内情况你拿不出解决方法的时候，请问要如何告诉说服支持者说我朱立伦将来当总统哦，这个我可以做得很好。你连党都搞不定，你怎么去解决国家大政？对，再来换票这个事情，从我开始跑新闻到现在，我想东豪跟我应该差不多的经验了。国民党哪次选举不换票？问题是过去换票是偷偷私底下，哎，陈东豪，我们两个换一下。这一次是搞到哎，差只差没有登电视广告哎，你会不会太扯了、啊？就大家都知道换票这种事情哦，能做不能说，因为有时候说实在，你要怎么禁止换票？今天我跟俊宪交情比较好，我手上的票支持他，他手上的票支持我，这个说实在你很难百分之百去禁止他了。可是大家都私下用巧的嘛，对啊，安闹狼工，你参加我这个联盟，我保证你600票一定当选。嗯，那个这个，请问这种换票啊，朱立伦你看到了，然后你今天的解决办法是？我公布一次电话，你们打电话来检举啊，我也会啊，那我干嘛选你当党主席？我也会啊，你公布一支电话然后打电话来检举啊，然后咧，我跟你保证到下个月5号中常委选完也不检举不出一个结果来。那请问朱立伦，请问你中央委员选举的时候有没有换票？那你敢办吗？拿到最高票的前几个，你在党主席选举的时候有没有去拜托人家党员票支持你？你能办吗？你公布一支电话，然后打电话来检举啊，然后咧，我跟你保证，到下个月5号中常委选完，也不检举不出一个结果来。那请问朱立伦，请问你，中央委员选举的时候有没有换票？
那你敢办吗？拿到最高票的前几个，你在党主席选举的时候有没有去拜托人家党员票支持你？你能办吗？那、啊、你自己都没办法处理，那你说你公布一支电话？所以也难怪国民党很多就是没有办法去换票的人，他觉得心里很不公平嘛。对，你说好送礼，送礼当然你看什么送什么礼品嘛。你说送到那个几千块，那当然就可能就贿选了。你说啊，送个什么 XO 酱罐头，那个我觉得也无所谓了，就拜去拜访党代表，你总不能带两串香蕉去嘛，对不对？可是这些问题，朱立伦当党主席之前就已经存在。存在了几十年啊，可是每次都讲说哦，我们要这次要端正选风哦，哼，啊，结果呢，每次都在端正选风，那表示选风永远无法端正嘛，啊，已经端正一次之后，以后选风就不需要再端正了嘛，所以你还朱立伦今天的讲话，其实只透露一件事情，就是他就是个无能的党主席，他看到问题，但是他没有能力解决，所以呢，处理这个提名委员也是一样的道理啊，我们之前在节目中我就讲过嘛，对。你先去告诉侯友宜，先去告诉刘锡安，人家已经跟你讲说我要考虑，或者说我不适当，你还公布名字？对呀、啊，到底谁在斗啊？六刚尊刁嘛，好，我们就先不管斗不斗，就人情义理上，六刚尊刁嘛。啊，你如果不尊重我，我干嘛尊重你？人狼起吼凶嘛。那当然，右奇你讲的也对啊。那他就想说，哎、欸，我把侯友宜拉进来，把黄敏惠拉进来，把卢秀燕拉进来，哎、欸，万一选输了不关我的事哦、喔。对啊，我说他们共同决策哦、喔，大家一起扛，大家一起当螃蟹。对，对不对？所以朱立伦今天的问题在于说，他完全没有能力解决这些问题。那这个反映在民调上，就是呢，他的国民党的民调会一路往下跌。而且你知道吗？国民党的不满意度哈、喔，比朱立伦的还要低，这代表什么？党员会怎么解读？说哦，原来国民党今天这么惨，是被你党主席拖垮的。对，就因为你党主席比党还烂嘛。呵呵，过去的政党哦，我们在观察政党的民调，你会发现哦，以选总统来讲，通常总统个人的支持度，会大于政党的支持度，这个人才有可能当选总统。对，如果这个党主席的支持度，而他想选总统，但是他的支持度小于政党支持度，我跟你讲，这人选总统绝对不希望。呵呵，因为这个社会里面大多数人叫无党籍，他可能会因为支持你这个人而去投给你，但是他如果说连你对于支持这个政党的人比支持你这个人还要多，请问你这个人要怎么选总统？所以我觉得朱立伦的问题就造就了最近民众党这么高兴的原因就在这里，因为大家都知道，国民党对国民党失望的人，他的支持自然就会跑到民众党那边去，所以呢，民众党现在等着看国民党在今年继续衰败下去，这样民众党才有机会嘛。好，要不然你永远当小蓝，你不会变成大蓝嘛。所以今天国民党的问题在于，我觉得今天所有的问题完全在于朱立伦本人。你如果自己能力不够，你应该敢用人，可是偏偏朱立伦只用他信得过的人，其他人他通通不用。他通通不用。所以你永远在那个圈圈里面找人嘛，而且找的还某一些其实是蛮有高度争议性的人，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说国民党不要讲2024重返执政了，今年县市长选举恐怕朱立伦的14+2这张支票都要票了。而且国民党内斗内行也不是第一天了，可是为什么在你朱立伦的领导底下，国民党斗到现在斗出了史上最低的支持度哦？也问一下这个任俊啦，我也不要说我们给人家断章取义嘛，朱立伦的意思是说没有2022就没有2024啊，所以那些心里只想着2024的这些都是败类，意思什么？2022你看我多么劳心劳力的在帮党想这些这个提名制度，我朱立伦最辛苦了，连韩国瑜都讲我是那个篓子里头的那个是螃蟹，我爬上去大家都想把我拉下来了，哎、欸，是不是有这么委屈？你怎么看这个朱立伦背后的怨气啦？而且朱立伦讲说，你们如果对这个青年民调加权有意见，当我的面讲啊。问题是你这个主席重要时刻常躲起来找不到人呐、啊，所以你怎么看这个状况啊？我直接讲哈，如果朱立伦现在宣布说他愿意代表国民党参选2022的任何一个县市，我认为大家就会觉得他心中没有2024。
但因为他一直没有表态，之前有很多人在点他说党主席应该要身先士卒嘛，对。那所以当今天我上次听到就是说党里面切割讲说啊什么公投啦那些东西是因为在承担前面的那个东西，我觉得我已经应该看到国民党下线就在这个程度了，结果没有想到今天有一个党主席出来讲说，对，我们国民党就是内斗。那我真的只能讲惊呆，你知道吗？所有人都可以讲国民党在内斗，我们在座所有人包含国民党内任何一个人都可以讲，但只有一个人不能讲，叫党主席，你知道吗？我套一句周星驰的电影啊，你看过那个武状元苏乞儿有没有？那人家不是问那个皇帝不是跟苏乞儿讲说，哎，你手下这么多人，我还惊你知道？就苏乞儿讲说，哎，我手下这么的人多人少是看你皇帝啊。嗯，国民党内斗跟不内斗看的叫做党主席嘛，对，也就是当国民党今天这边讲一大堆，你看今天哦，那上面有一个很好笑是，中常会竟然有人提议50岁、60岁都算年轻人，党怎么会沦落至此？这个是我好想加入国民党，不是这个是变年轻人，这是朱立伦的感叹吗？对，我举个例子哦，我们有个好朋友叫做张思刚啊，他有一个团体叫做567联盟，你知道吗？是。2004年小弟跑国民党的时候，这联盟就成立了。到了2020年的那一天，张思刚终于代表国民党选了立委。他搞了18年啊！18年啊！他算是从政的新生代啊！我跟7、8、9年，当然是年轻人啊！年轻人啊！国民党的最大的问题是少年郎啊！你们老人都卡在那个位置嘛，你们没有想要让人家接班嘛？嗯，国民党过去的那个所谓的年轻人的是什么意思？你知道，就是找一些哎呦我自己的御用的人，然后进到党中央里面去占发言体系，要不然就是占什么青年什么青年军啊那些东西，对。谁哪一个党主席下台之后，那一批人就走人了啦。嗯，他根本没有在培育嘛。567联盟不是只有张世刚一个人，很多人啊。对，这些都到2020年才有机会代表国民党参选啊。你看，你这些人不是年轻人，这些人在国民党内是小 baby 啊，你知道吗？小 baby， 这是你国民党党性的问题嘛。嗯，当你朱立伦今天跳出来讲说，哇，对，你们都在斗。我举个例子哈，刚刚提到傅昆萁嘛。你觉得傅昆萁今天为什么要出来开这个记者会？他为什么要出来面对大家？因为一大堆人，就是也不能讲一大堆了，就有人不具名的人士、党务人士讲说：“哎呀，傅昆萁自己好的啦，什么执行长我也没去投啊，哎，自己好的啦，自己拖大了，自己还对外放话说，哎，那傅昆萁对外放话的。”哎，对啊，今天傅昆萁出来干了一件事情，你知道吗？他今天讲说，我老实讲，他怎么包装他是他的事情啊？他因为他有传给我了，他跟我讲说就是反正就是为他愿意为党扛这样子了啊。可是今天就回来看了，当傅昆萁跳出来告诉你讲说，对我就是愿意这样做。你国民党哪一个人敢出来具名讲说，不，我跟你讲，不，这你讲给你喝的。黑豆你自己讲的，那全部都你自己放话的。我跟你讲，没有人敢的啦。对。为什么？这就是斗嘛。也就是说，今天朱立伦，你今天有本事，我不相信你一个党主席哦，你都可以公开讲说，对，国民党就应该改名叫内斗党。我觉得你的党员会想问你，党主席谁在斗？你把斗的抓出来。以前李登辉时代斗的厉不厉害？厉害啊，当然嘛，智慧嘛，就考验你的智慧嘛。你刚才讲国民党内斗内行，我跟你讲，现在大家发现国民党连内斗都不内行，你知道吗？怎么会斗到这么的外行？就是弄哎，斗是这样哈。我今天要斗某某人，前提是我要得利啊。结果你会发现，今天这国民党的这场斗里面，没有人得利啊。所有人斗到最后之后，每一个都等一下，你这样看一看之后，好像没有人是赢的，你知道吗？那斗什么？就那有什么好斗的？所以当一个党主席今天跳出来讲说，对，我告诉你，我们就是在斗，我们就是一个内斗的。我觉得党员真的会想问一句，然后呢？对。然后呢？所以我觉得对国民党来讲，现在问题其实不是在你要去跟谁合或不是跟谁合的问题啦。也就是说，你今天的那个民调呈现出来，其实很可怕的一件事情是，国民党的那个支持度跟你的对你的那个信任感，可能已经跌破国民党自己本身的基本盘了啦。对，也就是你的党员可能对你都不信了。我认为到今天，当朱立伦出来讲说，对我们都是在斗，甚至讲说想2024都是败类的时候。你问问国民党的人说哪一个认为朱立伦心中没有2024，对，我觉得大家都会觉得说对他就是要选2024啊，所以才会跟党主席说2022这一战要先稳住。这个不是过去大家对朱立伦讲的吗？
怎么朱立伦转了一个身换他对大家讲，哎，你们不要，大家不要想2024啊，然后呢，我们不觉得想2024是个败类嘛？所以我们刚讲连中时的这个分析都讲说，好，那你朱立伦你就对外讲我不选2024，对嘛？就是对啊，党要有一个永续发展，你要让你的党员看到你的前景跟未来，我觉得这是对的。可是当党主席今天把所有人批评他的也拿来自己再出口讲一遍，人家要看到是有一个实权的党主席，是你要提出一个解决的办法，对，而不是跟着大家一起说，对，我们国民党就是安啊，就是烂啊，无要安怎，这个很可怕，你知道吗？所以我觉得朱立伦，你们真的很客气啦，你们还写他终于硬起来，我不知道他硬在哪里啦，哦，我一直在讲说朱立伦的忍耐功夫是我真的觉得很佩服的，因为我们说他醒了吗？问号啦，可能醒了吧，醒了吗？那还是他前面在装睡呢？我不知道了哈。但我真的觉得说，对朱立伦来说哦，你现在把问题点出来，我也不能通通都否定你了啊。可是我真的必须讲，我们自己跟国民党的朋友在聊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他们心里是难过的。也就今天会斗的，就算今天真有人斗好，就那几个啦。你朱立伦扛得住吗？如果你连那几个你都扛不住，你出来叫你的党员说来来，我们大家一起扛。那我到底扛的是你朱立伦，还是扛国民党这个旗子？我认为很多国民党的朋友愿意为国民党扛旗子，可是不愿意帮朱立伦扛轿子，就这么办。对，所以我觉得当朱立伦你今天提不出一个解决方法的时候，那你就继续忍耐好了。你不要跟着一起骂，如果跟着一起骂，其实我老实讲，你就请人家发你通告。那你也出来评论国民党的问题，但我比较怕的是可能收视率不会太好，你知道吗？因为你要讲的问题大家都知道，这些东西哪一些没有讲过？对。可是你朱立伦还是一样，你只能当评论者，却没有办法做拿当成一个解决问题的领导者。好，但是呢，我们看到哦，现在这个国内不但是这个政治氛围有所改变哦，我们来看到，其实这个国际间哦，现在很多人哦，对于自己未来最梦想的工作是什么，其实也跟以前完全不一样哦。像这个有一份工作呢，其实人人有机会成为这个亿万富翁哦，甚至那就是 YouTuber 哦，《富比士》杂志呢公布了 YouTuber 最高收入的这个前几名，天哪！问一下敏宽，是最小的才7岁，他就已经让自己成为亿万富翁了，真的人人有机会呢。YouTuber 是什么呢 ？YouTuber 就是你要从头到尾去把你在电脑上面，在整个 YouTuber 上面那个秀。你要做得很舒服，让大家看得很喜欢。重点是什么呢？重点是要制约。过去人们都想要当医生，都想要当总统，都想要当一个有影响力的人。那现在呢？没关系，看钱，钱最大。为什么呢 ？YouTuber 那个钱直接跨国汇款，而且呢，真的会变成白花花的一个钞票。现在全世界最有钱的 YouTuber 去年赚最多的，各位已经出来了。这个叫做 Mr. Beast 哈，他外野兽先生哦。看到这个人数真恐怖哎。这个人数如果换算下来的话，他去很多国家选总统都会上。这100亿人次哦。100亿人次看哦，但先说哈，这个家伙就是典型的标准的成功型的怪力乱神。为什么呢？他什么议题他都敢做。什么议题都敢做，例如说。又起，我问你哈，我给你台币30万，你要跟100条蛇混在浴缸里面，然后你身体要脱光，这样子混3个小时，你敢不敢？我不敢。我们正常人不敢，对不对？他专门做这种极限话题。然后呢，之前呢，韩国的鱿鱼游戏正在红，对不对？他做一个一模一样的。当时先说哈，不会有人死掉，他就说不行就淘汰而已哦。他直接掏出奖金1276万，现场发。天啊，就现场发哦，各位有多大就玩多大，各位你敢不敢？重点是他做了一件事情哦，这件事情是我永远不敢的。他说哈、哦，跟人家打赌。那时候因为美国有个魔术师，他自己活埋30个小时，他说我你们30小时，我自己来埋，我埋给你看。那个什么叫活埋，知道吗？一个板子里面哦，里面没有灯光，两根管子插进去之后，你如果不行，你可以求救，外面的人会救你出来。他在里面待50个小时。怎么这么疯狂啊？就这么疯狂哦！可是各位，他这么疯狂换到了白花花的钞票。他去年的收入世界冠军15亿1200万台币。15亿，各位100亿人看呢、欸，100亿人看。好，第一名出来之后再来看哦。去年是小莱恩，前两年都小莱恩哦。对，小莱恩现在长大了，长胖了，可能被淘汰掉了。现在呢，先说哈、哦，这个叫做Nasinskaya。Nasinskaya 呢，他做这种童趣片哦。先跟各位说，我连1分钟我都看不下去。可是小朋友好爱看哦，那种5、6、7、8岁的，一看就着迷了。
粉红色的背景，黄色的气球，红色的一个栅栏，然后这小朋友在里面玩哦。他做的就是童趣生活，可是他那个童趣生活，说句实在话，那个童趣生活不好做。你看他很假，对不对？对，就搞刚哎。那场景非常的华丽哦，布景啊等等的，游乐场啊等等的，全部都有下功夫哦。完全就针对了所谓的意外市场。什么叫意外市场呢？我们这种有钱有消费能力的叫正常市场，对不对？但是我们这种人，有一个人跟我们要的时候，我们绝对不会说不好。小孩，对，那小孩来说，很多的那种制约。重点是呢，这位小女生更厉害哦，她没卖东西，她没有卖东西，她单单卖影片而已，单单卖影片卖了台币7亿8千万。单单卖影片就7.8亿台币，然后还做了一些 NFT， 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呢，他算是非常神的一位哈。他才7岁。对，那我们来看哦，这是前两年我们都有跟各位谈小莱恩哦。小莱恩就是典型的现在标准成功模式。为什么呢？各位有没有发现现在的卡通哦，很简单，不再是白人，不再是黑人，有色人种必须是巧克力色的，墨西哥籍属于中间这一段。为什么呢？这个是现在所谓的市场落点最高的。小莱恩是玩什么卖什么，然后骑什么脚踏车，大家都疯狂的骑。过去雄霸3年的小莱恩，现在呢已经10岁了哈，但是他还是海捞7亿5600万。这样的影片海捞了7亿多。他玩什么小朋友都要买，太厉害了。他们家有帐篷，有什么跳跳球，有什么溜溜球，全部都要买。各位就是这么神哦。但各位。最神的要来了，最神的还有啊！刚跟各位说那个都是美国的，对不对？台湾有一个韩国人，她是台湾女婿，她叫李老师。这个李老师的片子，我先跟各位说哦，有催眠的能力，真假？他画图哦，有固定的哦，他固定会画3排或者是4排，不同颜色的点点出来之后呢，各位就化腐朽为神奇，一图一笔的画出来，每一幅图都不一样，而且超疗愈。他用什么铝箔纸的，用什么菜瓜布的，用不同的东西哦，全部是你家里面有的。然后好多人呢，甚至于好多女生画完之后，哇，买来气化买，为什么？人家是大老师啊，大老师就这样画，请注意哦，从头到尾他没有露脸哦，都没有露脸。然后他就是一颗一颗的射球，一颗一颗逐出来，逐出来之后呢，不同的图就画出来。然后呢，重点是什么，你知道吗？你会不知不觉的，宛如催眠一般把它看完。所以呢，韩国想知道他画到底画什么啊？画出来超美，超好看，真的很漂亮，超美的。先说哈，韩国人在台湾，他不用说在照顾他小孩，他太太在上班哦，1个月466万，台湾区夺冠。一个月466万，在台湾区夺冠。先跟各位说哦，我每次看到这种片子，我每次只要心情不好或者很多事情觉得很烦，我只要看一下。忘光光，宛如催眠一般。你就看他说奇怪，他这个黄色的点、绿色的点，他要做什么？画出来之后，过了一下，漂亮的图就出来了。超疗愈。每次有固定，先说哦，他有固定模式哦，他会不同的珠珠画出来，你会想要把它看完，这个是最神的。好，再来看第二个神的哈，老高与小莫。哦，老师厉害了。先说老高哈，老高大家看他以为是老头，没有，年轻人。他年轻人，70年次的，很年轻，大连人，住在日本。哦吼。很多人看老高与小莫，其实是一开始是看他太太跟他们家的狗。可是呢，老高真的是，你可以，你可以说他是讲故事，因为他的架构是介在所谓的正确跟非正确之间。因为很多事情，其实我仔细去找过，很多的资料不太一样。但是我先跟各位说哦，他的节目也是，而且他的节目很坏一点是，你知道吗？他每次公布的时间都是你最无聊的时间。人什么时候会最无聊？你知道吗？什么时候？你在休假早上起来的时候。然后呢，很多人呢会说。现在年轻人呢，第一件事情，老高出片了，你有没有看？真的，各位，老高出片了，你有没有看？对，他的钱就当当当当当一直下来了。目前的订阅人数有400万，总收看的人数是11亿人次哦，11亿次，月收入300万，我觉得低估，还低估了。我个人认为，目前这个月收入300万低估，为什么呢？他曾经自己说过哈，他就说，哎呀，我的收入没有太多啦，但是我一个月可以买5只和牛。气死人了！一个月可以买5只和牛。先跟各位说哦，他没有跟你说我买的是和牛的母牛，还是和牛的公牛，还是和牛的种牛，你永远搞不清楚哦。但我认为这个300万太低，总收入是2亿8千万，这个是目前老高的一个收入哦。但各位，你们也不要说哦，真羡慕，我也去做。大家都认识这种看到这种成功的，对不对？对。我认识超过200个失败的 YouTuber。哦，先说哈，一开始哇，气势磅然，我要成功，我要做，然后做了10几集，哦，好累哦，再要做什么？然后再过20-30集，再来要做什么？先跟各位说哦，你会干掉，
所以呢，先谈成功的都是有固定的明星，有固定的制作团队，后面呢有人在想脚本，这个非常重要。我们来谈阿滴哦，阿滴是现在算成功的哦。阿滴过去哦，他说你为了赚钱，你来做 YouTuber， 你一定会失望，因为失败率太高。这个我要跟各位谈，100个成功不到一个，真的100个成功不到一个，很多中国大陆成功的哦，后面看一看不见了。你知道为什么不见了，你知道吗？干掉了啊，没素材啊，做不出来啊。那我认为阿滴他这个就讲得还不错哈。英文教学的阿滴他说他第一年哦，搞了一年12个月，搞了360集哦，赚3万块。360集才赚3万、欸。各位你去想哦，你做节目做360集，赚3万块，你自己不要那鬼。那时候还好他本业是家教，所以他有说嘛，过去我1个小时教20个人嘛，现在可以上传可以教更多人嘛。但他自己也说啊，他现在收入已经6位数了哦。可是他租房子，做布景，找团队，找企划，做字幕机。现在新的字幕机越做越夸张，也比较贵哦。他说这样花下来一个月要花75万，哇，所以呢还在小赔。但是先说他有养人哦，他有养人哦。所以呢，各位你不要看说啊 ，YouTuber 很厉害，很会赚钱。对你成功了，你下大血本，很会赚钱。但我就问各位。你敢埋在土里面插2根管子50个小时吗？我先跟各位说，这个钱我没办法赚，厉害的人才赚得到。不过另外来看到的是呢，观众朋友在看电视的同时一定会觉得，哦，那也叫你刮啦哈。那当然这一波呢会一直冷到这个周末，但是告诉你，其实台湾算好的了。问一下学伟，这最近哈，这个世界各地突然出现了好多末日景象哦，怎么回事啊？多恐怖啊！台湾因为就冷的，对不对？我要紧啊，冷到2·28连假之前就能够。回暖哈，那不过这一波哈，真正冻未掉，真正都无在掉啊。这一波冷空气下来之后，台湾已经有100多个人因为这件事情多多少少有关系，就猝死，你知道吗？那天呢、啊，气象局长郑明典就po了一张卫星云图，有没有？这个卫星云图，你以为是在 地面上拍的一个雪地吗？不是，这是空拍图，哎，是空拍图。你看台湾的上空，它如果没有把它用黄线把它标出来，你还不知道台湾在哪里，对不对？整片都是白茫茫的一片，就是告诉你说，现在被这很厚的云层给盖住，难怪台湾会一直持续的一直继续湿冷下去，那可是人家讲说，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那其实这就是反声音现象啊。那可是除了台湾之外，还有哪些地方有？刚才又姐提到说，全世界都有这种末日景象，对不对？好恐怖哦！你看我们的邻国那个日本的北海道有没有？3小时之内下雪，积雪竟然到12公分呢！12公分，对，现在已经超过了那积雪已经超过了1公尺后，哇，又是疫情又是暴风雪，对啊，而且他们现在就是一个急速的一个什么发展低压出来之后跟强烈冬季型的气候。所以这个雪就紧急就一下子就全部给你下下来，对不对？那这个造成当然是什么很多车祸啊！你看我们看到这个画面有没有？在国道上面竟然有15、16辆车哈，就追撞在一起，而且造成16个人受伤哈。那现在已经造成1个人死亡，这是比较不幸的哈。那他们的那个什么北海道 JR 线有没有全面停驶，也不能够再开了哈。所以造成这个经济损失哈。刚才又去讲了疫情现在这么严重，造成这些经济损失的话，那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伤害了哈。好，那我们再把镜头换到什么西方去哈，到了英国这个地方，你看那威尔士滨海嘛，激起巨浪滔天，有没有？为什么会这样？他们讲说这是一个 UNIS 风暴，有没有？你看那些。刚才那就是让你轰胎了哈，他们竟然测到最快的时速的风速有没有？竟然高达196公里呢！196公里，那速度啊！所以他之前有一个画面，就是说英国伦敦的街头有没有很多人都跌在地上这样滚滚滚滚滚，那是人在淋哦。真假？风这么大？他不是快闪哈，那真正是骑不掉，他只能在地上滚而已啊，否则没有其他方式。你如果下去的话，怕会受伤了，对不对？而且听说30年来最强的风哎。对，那这196公里时速的话，我们换算的话，就是我们现在台风，我们之前所谓的蒲氏风级的话，大概是16级风了哈。16级风的话，那是将近超级台风啊，所以在这个地方发起这种超级飓风的话，那是不是很恐怖？对，而且包括之前就有很多人汽车挡风玻璃有没有？就竟然直接就被吹破，而且那个路树倒塌压到那个汽车的话伤亡，而且还有那个瓦片有没有？直接就往车子这样砸进去哈，那个驾驶就死在车子座位上，看那血滴子你怎样？所以他可以把挡风车玻璃吹破，那多大的风？对啊，所以他今天发布的红色警戒就告诉你说，这西冷的你怎样？那他们讲说，为什么会这样？就跟你讲说，这是创了纪录，
英国气象史上的一个记录，大概三十几年来最大，最因为他们那个什么气流引起之后有没有造成一个蝎状刺猬有没有？哎呦，跟他蝎子一直跟他吐，所以的英国才会造成这么大的惨的损失的哈。那除了英国之外呢？包括什么波兰啊、荷兰啊、比利时啊、德国北部也同时受到这个 UNIS 风暴的那个袭击啊，所以现在那个什么受损的范围应该是会来越大哈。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再把镜头还到哪？南美洲，南美洲也很惨。哎，这个巴西呢？哎，这个巴西的山城，里约热内卢的一个山城，你看，哎，竟然也是因为嘛连日暴雨有没有？洪水竟然引发土石流嘞！这个整个山城里面哦，那个房子几乎都不见了。他们的统计讲说哈。这是九十年来巴西这个山城里约热内卢附近的最大雨量，六个小时之内竟然把二月的水哈的雨全部给它下完了，你说这不发生灾难也很难的哈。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看这个，哎，除了这个天候异象之外，天候异象会引起其他的问题吗？我们先看哦，这个在墨西哥这个地方哈，哎，墨西哥北部哈，我们看到这个很惊悚，这黑压压一片的哦，哎，不是球啊呢，不是树叶呢，你看，哇，鸟飞过来，结果是鸟，对，后来他发现说这一大片鸟两三百只就这样从天上这样掉下来，对不对？哎，坠落之后你看有一半以上躺卧躺平，躺平，那个鸟已经挂了。鸟集体轻生，真的假的？对啊，那不是轻生，那是掉下来，现在还不明原因怎么死的啦，可怕哦！你看这么一堆鸟，你看这一下来之后，竟然有一半就当地就死在那边了哈。画面太恐怖了。那这个很惊悚嘛，大家都在研究说啊，叫啊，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了？后来他们就讲说，其实这一群鸟有几个原因，可是我是不大相信他们现在调查的啦，他可能还要深入再调查。为什么？他们第一个原因讲说，这群鸟飞过去的时候，刚好附近有那个烟囱。排放出那个加热设备的话，排出那个有毒气体，所以这一群鸟都刚好是闻到吸到那个有毒气体，就规定的落下来这样，所以才会挂这么多了。那另外一个原因是说什么？旁边刚好有一个高压电线，一堆鸟就停在高压电线上面之后，就晃之后，全部的鸟全部触电。你把看给焦啊，底下电高压电线上被触电到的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我看也是不大成立的哈。好，那我们再看看南美洲的智利有没有？哎，智利，你看这个海滩上面满满的都是鱼的尸体，你知道吗？这个在让人家觉得哈，这个中部海滩，你看这个鱼哈，竟然多到已经没有办法，这数千万条呢，对不对？这个鱼，你看就拍打上岸的话，你觉得这个死鱼被冲上岸的话，这个原因是什么？其实哈，这个在智利这个海滩发生这种鱼尸大量暴毙的群聚暴毙的事件哈。连续这几年来都有，那可是什么？今年死的鱼特别多了，所以他们就开始研究说到底是怎么样。后来他们才发现说，其实智利中部的这个沙滩哈，这个海滩附近哈，已经形成了一个叫所谓的低氧水域。为什么会低氧水域？就是因为反声音现象哈，声音跟反声音现象让这个水域的海草、水草里面增生很多。那这些水草多了之后呢，水里面的空气养分就没有了。那这个鱼的话，就汪汪游到这个地方的时候，就游进去了所谓的低氧水域啊，所以才会产生这些死亡区嘛。那这些鱼一进去之后没有氧，死掉了之后，那当然就是随着浪就冲上岸来了哈。好，那现在最近看的最后一个都是西班牙跟葡萄牙边境这个地方哦。这个地方有一个阿特林多索的水库，对不对？那最近哦，西班牙，哎，其实我们去年在这个时候在电视上也在讲啊。台湾去年这个时候不是开始慢慢在缺水吗？现在这个情况是在发生在西班牙跟葡萄牙这个地方。哎，你看他们的水库水量竟然不到15%了呢。那你看这个水量没有了，水库竟然干涸之后，竟然就露出了一个什么？1992年被淹没的一个村庄，你知道吗？这个村庄为什么？它有一个绰号叫幽灵村。为什么？你看整片的话都是灰色的样子啊，对不对？灰蒙蒙的一片啊。哎，这个整个村的建筑物景色的话，让人家看得很恐怖。那走进去就觉得说，这是不是就是所谓的以后的末日景象？那看起来这东西黑白片哦，没有其他颜色色彩，对不对？土地裂开了，对不对？房屋倒塌了，旁边其实有车子的话，也完全锈蚀了哈。所以他们讲说，这个应该就是未来末日，就是这个景象了哈。那大家看了，心情很沉重，很不舒服。你看那个鞋子还挂在那个地方，大家觉得说，哎，心情这么沉重，看到这个地方都死气沉沉一片。可是突然间哈，
他竟然吸引了很多游客去那边观赏。好了，那也许这样的话也为西班牙这个小村庄啊带来一股观光财了。不过总归一句话，现在全世界的那个末日景象或奇特的景象越来越多的话，都是人类造成的，所以人类真的到这个时候应该要反思一下我们对地球做了哪些事情。不过讲到西班牙水库见底，然后这个幽灵村重见天日，我们也来看一下国民党现在民调见底有没有办法重见天日。我们前面有提到朱立伦开骂了，大骂说呢，党内现在呢想要选2024的人呢都是败类，而且还讲呢国民党应该改名叫做这个内斗党。当然这个事情大家很早就知道了，可是呢国民党的这个内斗呢已经有国民党的立委预言哦，国民党年底的这个县市长这个跟这些地方民代的提名哦，恐怕真的会大乱哦。为什么呢？因为现在还在斗哦。可是呢这个之前来宾们其实也都提到，哎，国民党很多县市不到连任吗？那还有什么什么大乱斗的问题吗？好，我们就来看一下原本被认为这一次呢国民党还蛮有希望的桃园，桃园现在呢也乱成了一团呐。的之前本来喊讲说这个最有希望的这个鲁明哲，鲁明哲说：“哎呀，我还是比较喜欢辅选的这个角色。”哎，为什么会讲这句话呢？好，我们看到罗志强最近在国民党内突然抢强棍哦。罗志强表态了吗？他说呢，选桃园市长哦需要大家的力量跟支持，所以呢希望大家去支持罗志强选桃园市长的这个社团呢，赶快早点破一万。难道粉丝破一万，你又要选桃园了吗？而且呢，这个罗志祥是故意的吗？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之前这个传出来说，原来党中央是有口袋名单的。桃园市议员黄建平说，他听到的是国民党的立委吕玉玲。结果呢，这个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说呢，这个是苏俊斌哈。然后他说，为什么要苏俊斌？因为朱立伦要找子弟兵卡位啊。所以朱立伦说，国民党是内斗党，到底谁在斗啊？而且呢，除了这个桃园之外，我们看到了被认为根本不可能选赢的台南也要斗。好，台南呢，现在到底谁要战呢？也传出朱立伦有口袋人选哦。好，那所以呢，这个台南市议员谢龙介呢跑出来说呢，他要参选，而且他自己说他就是比陈以信还有高斯博都强。但是如果有人呼应主席御驾亲征，他说他乐观其成，他说唯有朱立伦来选，我才会退选哦。而且呢，为什么这个谢龙介这么大声？因为按照台湾议题研究中心的最新民调，谢龙介、陈以信、高斯博三个人，从2019年开始比哦，比一比网络声量趋势，谢龙介74%，当然大胜啊哈。所以最后真的会是谢龙介出场吗？不过呢，这个又跟党中央的心意不合，那怎么办呢？而且国民党三个字哦，现在恐怕成了年底县市长选举还有这个民代选举的票房毒药吗？因为按照美丽岛电子报的最新民调，我们缩小来看哦，我们来看双北。双北对国民党现在的这个反感度呢，竟然都超过了65%哦。但是呢，这个侯友宜有一个东西可以支撑，那就是他的这个信任度。因为他的这个信任指数呢，在政治人物里面呢，他是这个第一名。但是如果要问谁适合来选总统的话呢，这个赖清德呢却赢过了这个侯友宜。那到底是为什么呢？而且呢，这个外界就认为说，是因为国民党这个低迷选情影响了这个侯友宜。那好，侯友宜还有这个支持度做这个支撑哦。那蒋万安呢？蒋万安现在有支持度做支撑吗？如果没有的话，国民党的支持度会被拖垮蒋万安，这是一个哦。而且再加上呢，蓝营呢也怕这个蒋万安哦被这个国民党带衰，所以拼命喊这个蓝白合。而且呢，也有人不少出来喊说这个蒋万安太弱了嘛哦。但是民众党立委蔡壁如讲了，台北不可能蓝白合啦。中国时报也说，如果国民党落败了，最高兴当然是民众党啊，他干嘛跟你合呢？你国民党散输之后呢，民众党就可以逐步的蚕食接受国民党的这个势力。2024呢，柯文哲接受国民党势力之后，才有可能跟民进党一搏吗？好，另外呢，柯文哲前幕僚柯玉安则讲哦，不只是支持者呢，现在恐怕被柯文哲蚕食鲸吞，连金主都跑掉了。民众党现在的这个大金主，竟然是以前亲国民党的这个乌钢大王廖万龙啊。知情人士也说，廖万龙身价破500亿，而且他一通电话就能够直通柯文哲。但柯文哲说：“哎呦，他钱都还没捐啊，怎么会是金主呢？不要制造这种寒蝉效应啊！”哈，就先请教他这个年晃了啊，你怎么看？这样看起来，国民党年底的这个提名真的会大乱吗？其实我之前在节目中讲过，说朱立伦在今年底提名，虽然他看起来要把所有的提名权掌握在自己手上，所以今年各县市不出选嘛，哦，对。
可是因为他是一个超级弱势的党主席，又没有处理政治的能力，所以他这今年的县市长的提名一定会受到各方势力的拉扯。嗯，所以现在我们看到了嘛，对，连一个后生晚辈罗志强都敢呛他，我就是摆明了，我就是要选桃园啊。对，按一万个赞我就要参选了。罗志强，你提醒我，我等一下会去帮你按赞。也就是说，这种情况以前在国民党是不会出现的。就是说，你也不是说威权到说你不可以去挑战党主席，但是你要掂掂自己的斤两嘛。现在是没有任何实力的候选人，他都可以跟党主席呛下。对，罗志强在桃园有什么实力？你告诉我。嗯哼，空降。跟桃园一点渊源都没有，请问他在桃园有什么实力？可是他敢跟朱立伦呛下，其他县市也是一样的道理啊。对，你觉得台南谢龙介真的想选吗？嗯哼，我不觉得他真的想选哎。可是如果依照国民党的，因为他们今年没有初选啊，但如果现在谢龙介看起来，因为有韩粉的资源，所以他的这个知名度也好，或者他的支持度也好，应该会是所有候选人里面最高的。其实国民党现在看起来在台南最强的人选应该是高思博。但是你觉得高思博如果跟谢龙介做民调，谁会赢？我跟应该谢龙介哦，100%谢龙介会赢。啊，谢龙介如果国民党提名他的话，你就爽到黄伟哲嘛。就他选举前10天在成立竞选总部就好了嘛，就一样的道理嘛。然后高雄的高金也是一样的道理嘛。高金参选会不会有话题？会，哎，叫老雷雷，他会很热闹。记不记得很多年前，高雄曾经有一个人参选市议员，叫徐小丹，梦里回旋的女人，大家还记不记得？不记得，我年纪很小。对，那时候你还小。当时是前面是因为意大利有一个脱衣舞娘叫小白菜，当选了国会议员，所以徐小丹呢，他也学习。有没有很多新闻？有，因为在那个新闻媒体还不是这么发达的年代，几乎每天高雄市议员选举只看到徐小丹的新闻。嗯哼，养眼嘛。对，虽然因为话题性也够。对，虽然最后他没当选，但他占据所有版面。那高金如果去选高雄市长呢，会类似这样的情况，因为他的故事太多了。你因为在演艺圈待过嘛，总是有很多故事嘛，好，会很热闹。问题是高金会不会赢？不会赢。而且高金还有跟中国千丝万缕的关系，这个都是国民党是负面，会扣分呢。可是你说最后有没有高金有没有可能代表国民党参选高雄市？我觉得是有可能的。因为各种势力不同的拉扯。所以你看台南是这样，高雄是这样，然后桃园是这样。桃园、台南、高雄对国民党来讲算艰困选区了。桃园呢不算特别艰困，虽然郑文灿执政8年，但是整体的选民结构。虽然有一些改变，但是我看起来，我觉得桃园现在大概是55%了，大概蓝绿55%了，不算非常艰困的选区了。那桃园呢，比较相对艰困，也搞成这样子。对，好，再来看大家最注意的台北市。台北市，对，台北市很重要嘛，对不对？首都，国民党一直想拿回台北市嘛。对，今年选举如果国民党台北市拿回来，即使没有达到朱立伦的14+2的目的。只要不是太差，都可以设定为是胜选，因为台北市拿回来，太重要。问题是，蒋万安，蒋万安从国民党的明日之星、未来的希望、光复台北的明星人物，到现在感觉好像，我的感觉是蒋万安好像已经快落选了。你看有点无声无息的感觉。你看他会去呛陈时中说。你要想，因为最近大家在传说陈时中是不是有可能选台北市长？对，蒋万安会去讲陈时中说，你如果要选来台北市长，是不是你觉得当市长比防疫重要？蒋万安会讲这种话。游淑慧会去呛陈时中说，那你怎么可以一个人脚踏两条船呢？那同样的标准，我问游淑慧的标准，那你要不要要求蒋万安辞立委再来选市长？那蒋万安，你当立委想选市长，是不是觉得当市长比当立委重要？一样的标准嘛，所以。但是我们知道这个标准它是不成立的嘛。好，现在问题了，蒋万安为什么讲这个话？因为急嘛。急。就是急嘛。为什么急？除了我们之前讨论过很多蒋万安自己选举上还有人格特质上的问题之外，国民党有一票人一直在唱衰他嘛，那些老男人一直在唱衰他嘛，立委赢了，所以要蓝白合了。我跟你讲，一个人齁，
一个年轻人哦，本来很有信心，他觉得我去参加比赛，我一定可以拿冠军。结果旁边的长辈们讲啊，你没法抖了，我跟你讲了，你一定会输那个某某某，然后你一定会输。我跟你讲，讲多了他真的输哎，因为他没信心了嘛。蒋万安被你们搞成这样，那请问国民党还要怎么选？如果说个人的这个候选人的特质已经不突，已经不突出了，那好，我靠政党来加持嘛，我政党的光环我帮你加持嘛，帮你桂冠嘛，哈、问题是，恐怖啊，双北哎、欸，双北哎、欸，又是你知道吗？对国民党反感度66%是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对啊，就说三个人里面有两个讨厌国民党，也就是说丁学伟、林俊宪跟我，我们三个里面有两个讨厌国民党，那、怎么选啊？然后三个、啊，然后陈东豪、邱敏宽跟柯仁俊这三个也有两个讨厌国民党，那你说怎么选？对啊，我跟你讲。当你三个人在一起在聊到选举的时候，有两个是讨厌国民党，另外一个虽然支持国民党，但是他敢不敢讲？他不敢讲，因为控球啊。对国民党反感度66%是什么意思？你知道吗？对啊，就说三个人里面有两个讨厌国民党，也就是说丁学伟、林俊宪跟我，我们三个里面有两个讨厌国民党。那怎么选啊？然后三个、啊，然后陈东豪、邱敏宽跟柯仁俊这三个也有两个讨厌国民党。那你说怎么选？对啊。我跟你讲，当你三个人在一起在聊到选举的时候，有两个是讨厌国民党。另外一个虽然支持国民党，但是他敢不敢讲？他不敢讲，因为控球啊。除非那个是很始终的铁粉。那你这样下去，侯友宜他是现任，而且侯友宜他有高的支持度。我觉得侯友宜呢还可以顶住那个国民党形象不佳的压力。蒋万安你怎么办？请问你靠什么？你个人形象不突出，对，选举策略、战术、战略没有。政党如果用不没办法给你加分，那请问你这台北市你要怎么选？而且哎，双北哈，有新北我就先不谈，台北市向来是国民党的大本营哎，很多人讲说台北叫天龙国嘛，对不对？结果他的反感度竟然高达66%哎，那请问国民党在台北怎么选？对啊，这个支持度怎么选？我看到的时候我也吓一跳，我说哎，你说支持度低也就算了，这个叫什么反感度？叫说。反感度在民调里面，反感度代表什么？就我对你反感，是我一定不会投给你。支持度我支持你，但是说实在，我也不一定会投给你。有可能我那天觉得说啊你会赢，或者说啊我那天刚好有事。可是反感度是第一个，我一定不会投给你；第二个，我极有可能会投给你的对手，因为我讨厌你，我不想看到你当选。对，请问这样怎么选下去？所以我觉得国民党现在。为什么朱立伦说他这个年底的提名虽然感觉上大权一把抓，但是他最后会提得很辛苦，而且我觉得他会被各种事情拉扯到四分五裂，因为朱立伦完全没有能力去处理这些问题。朱立伦现在能做什么？他现在能做的是，你要当国民党的救世主，你把国民党整体的支持度拉上来之后，你在党内讲话就有声音。2008年民进党惨败，国会剩20几席，蔡英文接党主席。当时民进党里面，谁看得起蔡英文啊？对不对？对，还被人家呛啊！你讲台语，你不要讲台语，做下面当主席。可是蔡英文呢，他慢慢跟他久不花心嘞，从补选开始，积小胜为大胜，慢慢的把民进党带起来之后，2010年五都六都选举，他身先士卒去选新北市，最后虽然输掉了，输了朱立伦，但是只输了10万票。从此之后，蔡英文在党内讲话有没有分量？有，因为这个党主席他敢站，而且他把民进党带起来了。那朱立伦前面有一个范本给你抄嘛，那看你敢不敢抄嘛，对不对？问题是我看朱立伦看起来他没有这个想法，而且他显然也没有这个胆量。但先问一下这个仁俊了哈，这个民调出来确实让大家有点意外哦。台北市哎，对国民党的反感度高达66.4%，它会怎么样影响到这个蒋万安的这个选情？刚刚年晃讲的对啊，因为侯友宜在这个新北市至少他的信任度高嘛，哈。那我们姑且不论他跟这个赖清德对比嘛，啊，他如果是选这个新北市长的话，也许还能够撑得住哦。但是蒋万安怎么办啊？国民党在这个台北市的反感度这么高，你认为会怎么样影响蒋万安的选情？而且难怪人家民众党不要跟你合啊！民众党如果以好感度来讲，人家现在是第二大党嘞，跟国民党差18%以上哎，
所以你怎么看啊？我觉得这个民调它当然凸显出国民党另外一个危机啦，就是说你看侯友宜的人家对他的信任指数达到 72.8， 可是同样在新北市民众对于国民党的反感度却到了 65.5。对，意思就是说我觉得国民党就正式进入到这个各地的诸侯凌驾党中央之上了啦，也就是说他们个人的政治声量都会比党中央来的大，所以这个党呢会变成另外一个党，叫做阻挡的党，我挡住你啊，我成为包袱了，就是你可能会成为这些从政人物的一个障碍。为什么？因为民众不喜欢你的政党的比例居然有这么的高，但他愿意相信个人。所以现在对朱立伦最大的危机就是说，国民党的代表性人物是谁？是朱立伦嘛？现在没有人讲说国民党代表性是人物是侯友宜，为什么？因为他不是党主席嘛，他就是一个国民党籍的县市首长嘛，所以朱立伦他永远都要被这些比他民调高的、比他信任指数高的这些政治人物永远凌驾在他之上，那你如何去领导统御嘛？那我这边讲，就是说，对于国民党现在来说，他当然遇到一些的问题，是党主席看起来是无力回天的啦。比如说，刚刚您先提到说罗志强的这一块，怎么会有人说我选不选的这件事情，看我的粉丝数有没有破10000？如果之前破100000也没选台北市长啊？不是的，就算你都破10000好了，那几百人拢带头红吗？不是讲这几百人这都拢带头红啊，都有投票权好了，这几百票你嘛没赢嘛？嗯哼，就怎么会有人用这种方式来叫牌？这种通常是怎样？你知道你在脸书社群上面会看到说，如果有1000个按赞，我今天就到马路上跑2圈，就不穿衣服什么之类的。对不起，这是不好的事情啊，就是说这是妨碍风化。成团呐，对对对对，我就干了些什么事？对，怎么会有选？选举不是儿戏，你知道吗？就是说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因为我前几天在友台有跟他们有跟罗志强连线，因为罗志强在每天在苦行嘛，那我都讲罗志强聪明啊，因为以前苦行啊，什么走多少那是民进党的专利啦，很少国民党人愿意走嘛，所以罗志强他愿意去走的时候，你就看到有一些人会支持他来给他加油啊，给他鼓励。我跟你讲，他自己都讲说，不是只有桃园支持他，他走到什么县市，那县市也叫他去选，你知道吗？真假？那结果你今天讲说，哦，我今天破10000，我就决定选桃园。如果今天国民党的提名，就是你今天要参选的基础薄弱到，就是我的粉丝破10000就可以，我觉得东豪可能也可以选，他粉丝也超过，应该也超过那么多吧。你把桃园市民当什么？所以我就讲，就是说今天。我不认为桃园市民喜欢看到这种说法啊，就是说我今天的那个参选者居然是为了这件事情啊。那至于说这个竞评是怎么样，那个我觉得因为他自己要负责任嘛，他爆了这个料，他甚至讲说，我告诉你哦，如果罗志强去选呢，他其实觉得说罗志强没有话题性，但他认为党是不会啦，所以这个竞评就讲说，如果今天国民党愿意提名罗志强的话呢，然后他就愿意磕响头这样子。可是这里面凸显出来就是说，当这些东西一直在传、一直在乱的时候。你有看到朱立伦出来讲什么吗？对，没有嘛。口袋名单不是坏事。我再举一个例子哦，台南好了。因为你们上面放的这个谢龙介嘛，谢龙介是很早就已经表态，就是说他要选嘛。哦吼。那结果现在不是有一选完之后，台南市党部就说怎么会这样呢？我们有口袋名单，甚至不是有苏俊斌吗？对不对？我个人不秀简讯啊，但我可以给旁边人看一下这样哈。我刚刚就问谢龙介。到现在为止，朱立伦跟你联络过没有？没有。你想太多了。就是你沒有，你今天这个选战要打，就是说你不管怎么名单或者是什么的，老实讲哈，就这种东西，你真的必须要地方愿意支持、愿意挺。那我举一个例子，好，就算你今天在台南，我不是说一定要谢龙介参选，我老实讲，谢龙介你要争取啦。你自己爱比台南嘛，不是领导的啦，就是你虽然是台南人，但也不是说国民党就只能派你选，就你也要努力争啊。但问题是，当地方上有争议的时候，党主席你最该去协调的不就是地方吗？结果朱立伦到今天为止没有跟谢龙介联络过，那你告诉我你要协调什么？对，你公投完了第一站跑去那个，他躲起来不是就去台南协调吗？对啊，他就不是去跑，而且他第一站不是在那边台南很重要吗？就我负责任讲嘛，我刚刚就问谢龙介，谢龙介说啊，没人找我讲啊，基本是不要那了。我刚刚就问谢龙介，谢龙介说啊，没人找我讲啊，基本是不要那了。那你跟我讲台南现在这一站是半红龙，我不知道，这是国民党的想法。所以当今天这么多的东西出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说，国民党都出现了问题是，党主席到底知不知道自己在干嘛？
比如说你刚刚提到说这个民众党哈一直在挖，我老实讲啊，民众党挖国民党，这有什么好好奇的？这很正常啊。当时时代力量出来的时候，他挖谁的？他挖民进党的。对啊。啊，民众党现在出来，他民进党挖不到了啦，为什么？那就拔草啊，就已经草起啊啦。就是民众党、民进党支持者，大家也是觉得说，我干嘛跟你柯文哲合作？他唯一能挖的就是国民党嘛，啊，那他怎么去挖？老实讲，政党要运作，就两个东西很重要，一个叫组织，一个叫钱，没有组织，政党很难发展，可是要发展组织之前，要花钱，要花钱，对，你知道这个新闻其实否认不否认这件事已经不 care 了，不重要了，为什么？你知道？因为很多人其实很多人被征询的时候，就是民众会去到处挖嘛，哈，那你去挖的时候，人家都会问说，嗯，啊，我参加你挖啥？你有租完不？租完就是钱嘛，对。这个新闻放出来，其实是告诉你讲，哎、欸，你卖公文没呢？我后边跟住呢。柯文哲的讲法很有趣耶，哎，钱又还没来。对呀、啊，他没说钱还没到，但没有说没有、哦，没说不给嘛，没有说不给哦。他是说我钱还没到，不要给人家困扰、哦。所以他这个话其实有含义的，你知道、啊？所以当你今天把所有的事情全部都拉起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到柯文哲聪明嘛。嗯哼。他讲的那个话，他说：“哎呦，我告诉你啦，怎么会有金主呢？这样做只是正常寒蝉效应。”寒蝉效应这四个字意思是什么？你知道？后面还有人呐、啊。哦。他们现在只是因为吓到其他人。对，只是你们这样讲了之后，一咬不要，已经把我们刚刚供啊，立炸弹，因为输得好啊。因为寒蝉指的是你不敢出来讲话嘛，你不敢公开表态嘛、嗯。但是你会施加给。民众党聪明啊。他在这一站里面，朱立伦还搞不清楚的时候，他居然还跟你讲说，哇，你看他对年轻人讲那些，我觉得年轻人会爱听，但是年轻人多少人相信他，我保留。为什么？因为很简单。如果年轻人要参政而没有办法获得地方组织的支持的话，我相信年轻人也会知道这一战会很辛苦。可是这个困境跟尴尬的转变是谁造成的？那种朱主席嘛。就他把所有的局势搞到现在这么难堪嘛。就问一下这个俊宪了哈。你看哈，连谢龙介都故意讲说，只有这个朱立伦来选，我才会退选。但如果他愿意御驾出征，我当然接受啊。所以看起来他摆明了在这个挑战朱立伦嘛，哈。所以你怎么看这样的这个状况哈？还有这个桃园呐，哦，坦白讲，桃园本来被认为说这个国民党还算是有点机会了哦。但是所以罗志祥好了，高雄他你不欢迎我，那我来选桃园啊，我粉丝数破多少就来。所以你怎么看这样状况哦？可是国民党最在乎的这个台北市，你看到党中央一堆人在唱衰蒋万安的时候。朱立伦有出来讲句话吗？没有哎、欸。现在国民党在台北市的反感度又这么高，那你怎么看？现在连蒋万安选举都得靠自己啦。这个我们台南的龙干兄哈，我跟他算很熟了。哦，龙介兄说选台南市长，大概也有一二十年了。但我觉得他这次是真的了。这次是真的。是真的哈。为什么呢？因为这次他选台南市长。跟罗志祥要选桃园市长，这个是一体的了。哦，就战斗蓝要来选举，他们是代表的是一个团体，是国民党的一股势力啊。那朱立伦，我觉得他当然不会给他选了。如果党主席的权力够大到朱立伦可以挑他要的人，我不知道国民党所谓征召有没有所谓任何的游戏规则。因为朱立伦那看谢龙介一定不顺眼嘛。因为你们战斗蓝的嘛。那其实对国民党来讲，台北市他党内提名民党化，现在没有人了，一定是那个蒋万安。照理讲，那个局势非常好，天龙果嘛，但是大环境对国民党很不好。第一个想不到台北市的国民党反感度竟然可以高达66%，对，而且他的支持度才27%，好感度了。你不能只看反感度，你要看好感度。好感度也才27%而已。27%，这个实在是。很难想象天龙国怎么会出现这样的一个台北市哦，尤其蒋万安基本上之前啊，几乎大家都认为哇，这个出来一定是明星等级的，对，你看这个明星看起来那个亮度不大够哈，所以蒋万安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啊，突然间失去他的光芒，真的就是大环境所影响，再加上就是国民党自己打的。尤其蒋万安基本上之前啊，几乎大家都认为哇，这个出来一定是明星等级的。对，你看这个明星看起来那个亮度不大够哈，所以蒋万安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啊，突然间失去他的光芒，
真的就是大环境所影响。嗯哼，还有就是国民党自己打的。对，再加上这几天哦，我想这几天柯文哲心情非常好。嗯，那看到，就我在节目也提过嘛，他老三第一个老二垮了，他还有机会升上来。嗯哼，所以国民党越惨了，柯文哲一定越高兴。嗯哼，那怎么可能会有蓝白合？这绝不可能嘛。嗯，因此呢，我觉得民进党啊，当然不能太过大意哈。虽然国民党目前的情势很不好哈，朱立伦现在搞得焦头烂额。嗯，那朱立伦骂了那个败类，大家可能误会他的意思。哦，朱立伦的意思是说，谁要去跟他抢2024年，谁就是败类。哈哈哈哈哈！艺术家呢？原来我们都误会了。对，大家可能有误会了。嗯哼。但朱立伦既然要选2024，心里一定的主输位啦，这必然嘛。所以，尤其他权力也很大，你看他现在提名下去，一定都是找他的人嘛，这是绝对。所以战斗蓝的人，第一个朱立伦一定不要。嗯哼。好，那你不要战斗蓝的人，那你还有其他人吗？所以底下派系一定就不爽了。战斗蓝为什么会很强呢？因为战斗蓝的成员分子都是声量很高的。嗯哼。所以他们如果站起来制造噪音呢，就很吵了。你像谢龙介啊、罗志祥，哇，这声量都超高。嗯。那挑战连党中央哦。再加上朱立伦实在是这次的表现哦，让大家真的是很非常意外。嗯哼，他连那个躲起来都敢了哈。所以朱立伦给战斗蓝制造了一个很大一个机会。那同样的，战斗蓝的机会也在这里啊。朱立伦不垮，他们选党主，他们选总统也会有阻碍啊。因为战斗蓝的主席就是赵少康嘛。对。所以朱立伦如果2022选败了，那国民党没有其他人，就一定赵少康选总统。嗯，那螳螂捕蝉呐，嘛柯P在后了。柯文哲当然也在看国民党目前这个局势，但我觉得柯P党啊，不只会在台北市选，他也会广泛提名。所以今年的县市长哦，我倒觉得，如果柯文哲这样继续，因为国民党烂，他上来，那县长选举恐怕就会很精彩了。那民进党相对来说，民进党就是会有很好的一个机会。好，但是我们来看哈，这个现在大家很关注的这个俄乌战争哦，是不是也这个各国各怀鬼胎，也斗成一团呢？今天乌克兰总统妙了，乌克兰总统说呢，好，现在有一些国家哈，根本就是挺假的，只有那张嘴哦，听我们乌克兰是挺假的，他现在到底是在说谁啊？但是呢，拜登现在传出呢，他签了一个这个制裁令，只要这个俄罗斯这个敢入侵乌克兰等等哦，他现在呢可能就要做出这个经济方面的这个制裁了。但是问一下敏宽啦，其实也很有趣哦，乌克兰的这一仗呢，大家其实最关心的是台湾，还有人讲到说，哦，其实最重要的是台湾呐，哈，而且呢，现在为什么要拯救世界，就得先承认台湾的这个地位嘛？所以你怎么看这个状况？那时候呢，想不到是俄罗斯更小 key 熊 key， 但昨天先说，昨天晚上到7点多，我那时候我在吃饭，手机一直响，发生什么事？那个时候俄罗斯的股市下跌11%，大家就说发生什么事？我说快要开打了。为什么呢？股市一个股市哦，正常股市跌11%不是正确的，后来跌了18%。昨天普丁干了什么事呢？顿内斯克跟整个顿内斯克跟卢甘斯克直接承认独立哦。那直接承认独立之后，你知道现在球打到泽伦斯基手上，泽伦斯基今天已经说了，退无可退，一寸都不让，打不打？铁打嘛，那目前所以开战风险已经大增了嘛。但目前普丁呢，先说哦，普丁我们现在所有的人很讨厌他，对不对？现在所有的俄罗斯人把他视为神哦。各位，普丁是什么出身的？监听官出身的，情报官、监听官出身的。然后呢，他现在要恢复大俄罗斯的一个风光，车臣拿回来了，哈萨克拿回来了，土库曼拿回来了，现在连整个乌东都拿回来了。普丁他现在呢，连怕都不怕你，他还直接亮剑。我们先来说，现在各国要做这种大型军舰很难做的啦，能够做到10,000吨吓死人的。先来说这个纳西莫夫元帅巡洋舰，核子动力2颗，2.8万吨，最高时速31节。俄罗斯的船大概都这么快，这么快很恐怖哎，这么大的船跑到时速59公里。算是非常快，在海上哦，96具垂直发射器，一具可以放台湾塞船，然后上面还有多少核子武器你不知道，但现在麻烦你知道在哪边吗？球回到了泽伦斯基的手上了，泽伦斯基现在进退不得，
你记得前两天他的说法吗？ Uh-huh. 放心啦、啊，不会打啦。Uh-huh. 那现在呢？你一弄软，你一次软，普丁直接杀进去，承认了顿巴斯两个小国啊。Uh-huh. 那现在怎么办呢？ Uh-huh. 现在又只能够打哈哈，为什么呢？他说谁是我们的真朋友，谁又是只会用言语来吓唬整个俄罗斯、嗯、那为什么乱政策这副德性呢？很简单、uh-huh. 目前美国他很清楚、uh-huh. 过去70年的经验，碰到大国不要上去。韩战、uh-huh. 各位有赢吗？没赢啊。越战有赢吗？没赢啊、嗯、去年的阿富汗各位搞了20年狼狈出来嘛，大国进去你跟他搞，搞久了，我在海边跟你打，我在空中跟你打，我在太空跟你打，我打得赢，我有科技，进去里面人是你们的，我搞不赢啊。所以目前拜登这个签订哦，说句实在话，想到都觉得有点好笑，你知道吗？你敢打他，我跟你说我电脑不卖你，好恐怖哦，好恐怖。你敢打他，我跟你说我后面的投资我不过去。现在不是这样吗？拜登的签订制裁分离区，禁止进口商品跟新投资。然后人家问说，那 Intel 你在那边的工厂，俄罗斯的工厂开不开？照开啊，我又不是新的，我是旧的、啊、那现在怎么办呢？就是美元部位、英镑部位做重制裁。你敢打他，我跟你说我电脑不卖你，好恐怖哦，好恐怖。你敢打他，我跟你说我后面的投资我不过去。哎呦，现在不是这样吗？拜登的签订制裁分离区，禁止进口商品跟新投资。然后人家问说，那 Intel 你在那边的工厂，俄罗斯的工厂开不开？照开啊，我又不是新的，我是旧的。那现在怎么办呢？就是美元部位、英镑部位做重制裁。所以各位KGB， 我跟各位说嘛，普丁这个人是拿命在换的，他会在乎你说那个怎么金融股市跌吗？他根本连在乎都不在乎。所以昨天各位，我那时候在吃饭的时候还在这边，跌10%，跌11%，后面尾盘跌18%，后面尾盘跌18%。好，来看到中国，中国真的是狼子野心呐、啊。先说哈，大家都知道现在中国跟印度之间的关系也非常非常的紧张。可是呢，现在中国的飞弹居然出现在孟加拉。先说哈，这个飞弹不是太高档的飞弹。红旗飞弹的射程是16公里，雷达只有25公里，算是很落后的。可是呢，当它铺在那边的时候，印度不爽了。为什么呢？我们前方在打都是600公里、300公里的一个飞弹在那边打，然后都是什么飙风战机在打。孟加拉跟整个印度形同水火，你跟我不好，你去拉拢了我的敌手。孰可忍，孰不可忍啊？但各位，这个很旧的飞弹，红旗飞弹已经摆上去了。我们来看哦，最近中国国家的外交部哦，讲句这实在话，又在狗吠火车。为什么呢？他已经说了哦，你们洛克希德马丁跟雷神，雷神是卖飞弹，洛克希德马丁是卖 F-16 嘛，制裁。那制裁，各位，这个比刚刚那个更不怕。刚刚那个人家美国的制裁已经不怕了哦，你敢打他，我不卖你电脑，对不对？这个人家说，我就不跟你做生意，然后他们就说，我们在中国也没有什么生意做，就随便你制裁吧。哦，因为他军售台湾，他要制裁。对，但是人家一点都不怕。先做这个，人家一点都不怕。他们都好怕嘞。所以现在呢，大家就变成是在呛虾。结果现在变得最好、最恐怖的一个状况是，乌克兰目前非打不可。可是呢，现在大家目光放在台湾，为什么呢？台湾居然有一篇民调说，乌克兰如果打仗，中国侵犯台湾的几率有多高？民调27%。27%，这是一个很恐怖的一个民调哦。现在跟各位说哦，但现在是台湾的状况是什么呢？第一个，澳洲前总理这个叫艾波特就说了哈，新铁幕再起，民主国家需要挺乌克兰跟台湾，就如同英国首相 Boris Johnson 所说的，如果今天我们这些民主国家对于乌克兰没有对他伸出这只手的话，以后他们会为所欲为。再来看哦，这个是伊斯兰今天的文章哦，这篇文章目前很多人都在看，他说什么呢？第一个，台湾现在是整个世界的神经战略中枢，那为什么呢？很简单，晶片在我们手中，没错，通讯晶片在我们的手中，所有目前全世界连欧盟都说，台湾只要不出晶片，全世界工厂2周内停工嘛。对，所以后面他说一句哦，想要拯救台。